朋友们大家好，今天我又来挖野山药了。今天是一位朋友叫我帮他挖一点，给他带点过去。现在的山药藤子都长出来了，不像以前挖的都是干的，比之前好找一些。这里有根比较细，来，这是山药的叶子，山药拉的藤，这是野山药，找了几根藤子，就是这个最大，应该里面的货也多，还是到下面去挖吧，走下去。哇，这个草好绿啊，藤哪里去了？藤在这里。开始挖了。哇，这里好多石头啊。哎呀，这里都是石头，可能又不好挖了这里。好像看到一点点山药了。长得好深啊，还要继续挖。这个野山药长得好深啊，你看这一根，这里一根，这里一根。哎呀，不敢拔，拔又断了。它都往里面长了，再挖一下。看，挖了差不多一米多深了，刚刚拔了几根断掉了，还有两根比较长的，太难挖了这个山药。这根好长，越底下面就越大个，现在都挖了一米多深了。要把这两根挖起来的话，肯定要挖两米多深才挖得出。继续。哪的东西？断了，断了，断了，断了！太不容易了，挖它，底下还有很多，太深了，还有一条蛮长的。这么长，都是被我们拔断了。因为真的是没办法往下挖了，哎呀，这是挖了几个小时的劳动成果，这么多，虽然不多，但是应该够我朋友吃一餐的了。一身都是泥巴，我现在要把刚刚挖好的那些泥巴填回去。之前的视频就到这里吧，如果喜欢我们的视频，请继续关注农人家，拜拜。